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谈论一个最近在全球 AI 领域引起轰动的名字 DeepSeek。这个来自中国的 AI 研究实验室，短短时间内连续发布多款顶级 AI 模型，不仅在技术上媲美国际巨头，甚至在多项关键测试中超越了 OpenAI、Meta 和 Anthropic 等领先企业，让整个矽谷为之震惊。就在最近 ，DeepSeek 在次推出全新开源 AI 模型，这一版本不仅在自然语言处理、数据分析和代码生成等方面表现卓越，还能够在有限的计算资源下实现超高效的推理能力。这意味着，即便是在没有顶级硬件支持的环境下 ，DeepSeek 的模型依然能够提供接近甚至超越 GPT-4、Claude 3.5等国际顶尖 AI 的性能。最让人震撼的是 ，DeepSeek 的开发成本极低。相比 OpenAI、谷歌、微软动辄数十亿美元的投资 ，DeepSeek 仅以560万美元的成本，就打造出足以与西方顶级 AI 竞争的产品，彻底颠覆了我们对 AI 发展模式的想象。DeepSeek 的成功并非来自于更强大的硬件，而是源于其独特的技术路线。他们舍弃了传统大模型等于强模型的思维，而是专注于小而精、计算高效的训练策略。更小但更精准的模型，与美国科技公司动辄数千亿参数的大型模型不同 ，DeepSeek 选择精炼更轻量化的架构，在运算效率和准确度之间找到完美平衡，优化算法，降低算力需求。由于中国在高端晶片上受到限制 ，DeepSeek 专注于提升模型在低算力环境下的运行能力，使其即使在中等规模的伺服器上，也能达到与超级计算机相媲美的效果。突破性的推理能力，在数学测试、代码生成、错误修复等领域 ，DeepSeek 的模型在多项基准测试中超越了 GPT-4、Claude 3.5，甚至 Meta 的 Llama 系列。DeepSeek 的崛起不仅代表着中国 AI 技术的突破，更让世界重新思考 AI 竞争的规则。过去，我们认为只有拥有庞大资金和顶级晶片的企业才能引领 AI 发展，但 DeepSeek 的成功证明，创新和高效才是决定胜负的关键。这也让美国科技界产生了深深的危机感。为何 DeepSeek 能以如此低成本打造顶级 AI？ 为何中国的 AI 可以免费开放，而美国的 AI 却要收费？美国的 AI 技术封锁真的能遏制中国的进步吗？事实上，这场技术封锁可能正促使中国在 AI 领域走出全新的发展道路，一条更高效、更具竞争力的技术路线。随着 DeepSeek 的持续进步，全球 AI 竞赛的规则正在改变。这场比赛不再只是比拼谁拥有最强的计算资源，而是谁能在有限的资源下打造出最强大的 AI。DeepSeek 的最新突破正在重塑世界 AI 格局，未来我们或许将见证一个更加高效、更加普及的人工智慧时代。这就是 AI 竞争的新时代，这是一场效率与创新的较量，而 DeepSeek 已经站在了前沿，竞争越来越激烈了。你还站在原地坐等住被 AI 淘汰吗？快点进入下方链接，来到我的 AI 免费分享大会，了解学习更多的 AI 知识吧。